还没画好嘞。吓不吓人？给你们看，好的假的。我在这里。哎，为什么我一对着这个镜子这么黑啊？对焦。你选择马桶啊？哼，在那里。太可怕了，太可怕了。我今天还是穿这个衣服，因为我这个衣服还没在家里这样直播过，是吧？不要浪费了，争取能把能上镜的衣服多穿几遍，哈哈，重复利用一下。先涂点唇膏，夏天化妆之前先把唇膏涂一下，然后呢，要不然的话，嘴巴会起皮。然后我现在是要干什么？我要画眉毛，先画个眉毛吧。哎呦，眉毛那个。眉毛特别重要，就是有时候如果你把我 P 成一个无眉大侠了，然后就你再去看我照片，一下子就变得特别可怕了。所以一个女生或者一个男生有没有眉毛还是很重要的。化妆教程好漂亮，这你们都没看到我的脸是哪里来的自信说漂亮的？啊，好可怕哟！谁给你们的勇气？谁？梁静茹，梁静茹老师是不是？谁给你的勇气说我漂亮？可怕！画一个剑眉，把眉毛挑上去那种，看着都特别的酷酷的。哎呀，不给你们看，怎么样？我这个眉毛还行吗？看一下我的眉毛，看一下我的眉毛，画的如何？哦。我敢这样出门？我当然敢啦！我平时都是素颜出门的。
现在呢，准备来画个眼影。我画眼影很奇怪，我喜欢那样画，也是在抖音学的。呵呵看一下，应该先涂啥呀？哎呦，天哪！我怎么一抠这么大一块下来了？我醉了。是这个眼影质量不是很好吗？郁闷得很。来换一个，太可怕了，太可怕了！一下把那个整体抠下来了。整体的抠下来了，先画这个。中间是这个颜色。最后一个就这个颜色，这是面粉啊！你们怎么我直播间全直的吗？我不相信，我直播间妹子很多的，应该能看得懂好吧？面粉都来了，哎，这个马桶又叫了，醉了，它老是自动在那叫，然后要把它刷匀。巧克力啊，对，那是巧克力。先画个桃花妆。其实我比较喜欢橘色、橘粉的那种眼影。说了你们也不懂。马桶2是什么鬼？好了，现在要准备画个眼线。画好眼线我就给你们看哈，剩下的步骤我们再就看我的脸。只不过这样看我的脸就好奇怪哦，没有自拍感。你们要看我的鼻孔了，愿意吗？我没有支撑的。没有支撑的东西。你们可以看一下，等会我化妆一般需要多久？还不包括洗头啊、吹头发那些哦。因为如果洗头、吹头发那些的话会更久。我今天没有洗头，因为昨天太累了。昨天去录制东西了，录制到晚上大概2、3点的样子吧。还没画好嘞。吓不吓人？给你们看，好多假的。今天要不要戴假发？算了，下次再戴。我不知道怎么对着镜子涂的呢，竖着啊。不行，这样你们看不到。因为我这个镜子它是一个这个样子。
除非我把这个灯给关了。它这个灯还可以调节，就只要亮灯的话，这个什么，关掉。哎，怎么关了？哎，怎么办？这完了，我不会关。哦。这样能看到我吗？哎，不行，算了，我还是关了。看我大鼻孔，因为看不到我，因为我要对着镜子画。我怎么感觉我有双下巴了？好白哦！不是因为就是一般化妆镜的话要白一点，能够看得到，就看到脸上的东西，好化妆。化妆镜当然是要有那个什么，能有光的呀。脖子和天鹅一样，是说我的脖子长吗？刚刚眼线笔都干了。我一般眼线笔干了，我会用口水沾一下，就这样舔一下。真的有点干了。换一个。哎，我刚发抖音了，你们看到没有？就我刚哼的这个歌，跳了个舞蹈，可可爱了。我说这个歌可爱，我不是说我可爱。什么租房租是什么意思？我本来就租房，你怎么知道？我不是一直都跟你说了是租的房吗？
畅的步伐。是的，快画好了都。睫毛很重要，没有睫毛的话也是木有神。我睫毛特别长，但是有点少。我每次去外面逛街什么的，我化了妆啊之后，店员都会说：“哇，你睫毛是假的吧？是种的吧？还是假睫毛？”我说不是，是真的，是自己的睫毛，而且怎么这么长？说实话，我小时候就是我妈妈她给我会剪睫毛，就是会把睫毛就是长长了，她会把那个末梢剪掉一点，她说这样会长长一些，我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原因。就跟他们说的那个，就是比如说，你如果想要头发长长，你就经常剪，经常剪是不是就长得特别快呢？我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原因了。我唔知。下边嘛，还差一个步骤。不是吗？不是这个原因。不是经常剪，就是经常它长长了就去把末梢给剪一剪，修理一下，不是全部剪掉，不可能全部剪掉呀。吧，这声音还小啊。卡吗？卡吗？这个叫画什么？不是画黑眼圈，画卧蚕。看到没？这边是不是没有这一条黑色的线？然后把它画出来。就是你要这样勒着，就是你想把那个卧蚕给勒出来，就是你要就是瞪眼睛，然后瞪眼睛，这个卧蚕就挤出来了，然后就赶快就是有这个那个痕迹，就沿着这个痕迹画一条黑色的线，这就是卧蚕。你们看的是不是黑眼圈啊？画不画都可以，别耽误时间。那怎么可能？不可能，太可怕了，直男太可怕了。没画跟画那还是有很大的区别。哎呀，像黑眼圈一样，哈哈。再加一点那个叫啥高光，就是卧蚕笔。哎呦，这个样子。
难了是吗？看都看不清楚，就是让那个卧蚕变得亮亮的。哈哈，我怎么画出了个黑眼圈？醉了。小黑眼圈好，哎，反正你们看不懂了，你们看不懂的，你们看不懂的。快好了，该画睫毛了。下巴对，下巴长了一个痘痘，应该这两天没有休息好吧？你看美颜都盖不住，我醉了。而且我没有遮瑕膏，我遮瑕膏不是很会用。我记得我在那个抖音上经常看到那种广告，感觉好好用哦，所以我下次在那个抖音上买个那个遮瑕。他说的是啥都盖得住。哎，我眼睛隐形眼镜都卡住了，因为就长时间把眼睛那样瞪着睁着。头发夹一下，头发掉了。我要不要绑个丸子头啊？你说我要不要绑丸头啊？你说我要不要绑丸子头？这样吗？我的一个道姑朋友。我还没有涂嘴巴呢。没有看我来表演涂嘴巴各种颜色，你们选一个颜色吧，好吧？今天交给你们来选择第一个，但是先要把那个嘴巴给遮住，把底色给遮住，不然的话涂出来看不出来效果。哎，我遮的在哪里去了？这是遮瑕吗？不是。哎呀，我好像真的没有哎。黑色，黑色的嘴，我真的是醉了哟。先遮住，看，等一下。就是先要把嘴巴的颜色给遮住，然后你再涂口红，这样口红的颜色才能完美的呈现在你的嘴上，不然的话涂了就是有可能你的唇色还盖不住。但我的唇色本来就比较浅，本来没有关系的。看吧，这样就变白了。这一堆瓶子你能记住？那当然能记住啦，女生化妆的东西怎么可能谁记不住啊？男生才记不住。
为什么要喷在虎口？我就是刚用的粉底液，喷在虎口，然后呢再直接这样一点一点的点，不然太多了。原谅原谅你们是直男，对。好，现在我看一下，我有好多那个口红的颜色，先给你们涂个，这个是啥颜色？这个颜色，我觉得是不是你们都觉得一样的颜色呀？来看一下啊。这是有点粉红桃红的样子。是不是这个样子？好红！怎么突然卡住了？现在好了吗？这个是大红色，要不要给你们试一下？大红色。哦，不是，这个叫什么？不是有试色这种一般试在这个手上吗？我现在是美妆博主啊，女生都知道。来试色了，这个颜色。来，宝宝们来看一下，我这个口红是不掉色的，再怎么弄，你看就是沾到手上啊，沾到杯子上，它都是不掉色的哟。然后这个是抽了，我这个特别便宜，我这个当初我记得是买的一个套装，那个套装你知道吗？那个套装好像是有5支，然后因为它这个特别小一支嘛，然后5支好像才20块钱，你说腻不腻？我洗个手。我把这个给卸了。哎呀，还有我们这个口红呢是特别好掉色的，来我们看一下啊，见证奇迹的一刻。一下就没了。过来。哦，不是口红好掉色，是这个卸妆水。现在是在推销卸妆水了，这个卸妆水是特别的强大的，1秒钟轻轻一擦，立刻就没了。就这个吧。哇，我化妆花了1个小时吗？哈哈哈！10点钟准时开播。到底掉不掉色？不掉色，但是卸妆水的力量很大。厕所还是很整洁哈，你看我的这个什么浴巾还有这个毛巾叠得这么整齐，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前几天那个阿姨才来打扫过，所以就特别整齐，不然的话是不可能给你们开直播看到我的这个洗漱间的。盐酸卸妆是什么鬼啊？谢谢刘国祥。头发再整理一下，差不多我要去直播间了。因为不是我整理的，对，哈哈，不是有那种保洁阿姨吗？这是刚刚坏掉的那根，真的坏了，真的坏了。好，我要准备去直播了。等一下。
电子琴放在这里呢，你看还有好多书，我都是偶尔会练练琴，然后看看书的，补充一下自己的内涵，知道吧？哎呀，一个女生内涵是很重要的，是不是？真的吗？这个我好久没弹过了，最近都太忙了。我就是一般就是时间如果特别的充裕的话，我才有时间弹。来，你看一下我都在看什么？你看，真的在看。好了，来一个，等我学好了再给你们来吧。现在这个就不要在这摆弄了，因为就确实弹得不好。我信你个鬼，你个糟老头子！都没有。你们听得懂吗？你们不是说这声音小吗？我看一下有没有简单一点。我好久没弹了，会忘的。你们要给我时间练一下。我先静音，我自己听一下。我跟你们那个，哎呀，可以，好听。我跟你们弹一点点嘛，好不好吧？就一小节，好不好？一小节行不行？这个怎么回事呢？哎呦！一小节，好不好？就是大概3秒钟。哎呀，扣不稳。虫儿飞，好了哈，可以了哈，就这样吧，够了。哎呀，我的妈呀，怎么会这个样？哎呀，这样。就给你们弹一点，是之下的，等我练会了再给你们弹吧。
过多的透露太多的那个。笑个屁！其实我可以用手机就是这样当那个手机直接这样当那个叫什么当我的摄像头，然后我用这个唱歌。你们觉得我这个摄像头好看一些吗？这样的话我还是可以用那个这个来唱歌哎。谢谢龙皇的宇宙飞船，谢谢酒鬼的火箭。我是3秒钢琴演奏家，可以啊。是听不见，但我要弄，我要那个安一下设备，它需要那个线的插来插去的。我要用那个什么手机的那个和这个麦克风的那个连接线连接了起来，你们声音就大了。手机摄像头不够清晰吗？那你们还得等我，我要调一下电脑摄像头呢。电脑我看看啊。那电脑。Wait me 哦。电脑吧，电脑。哎，如果真的闲一点，我有好多自己喜欢的事情想做的，是吧？我喜欢做菜，我想学做菜，我还想学弹钢琴，我还想学弹吉他，太多东西，但是就是没有时间学。虽然时间挤总是有的，但是那样的话，那自己的身体受不了。做菜咋的啦？我真的喜欢做菜，只是没有那个条件。我以为我真的，我等我以后老了，天天做菜。你知道，因为我自己还做过菜呢，自己做的菜如果好吃，我就觉得哇，艺术品。你懂都不懂？你们不懂，不跟你们说。我马上电脑开播了啊！电脑也还蛮好看的，只不过我觉得手机更好看。手机呢更灵动一点，电脑就是只坐在这里不能动。手机的话，我就是2个手啊什么都可以动来动去的。眼睛这么黑眼圈。遮一下，这里有最强。我遮一下黑眼圈。声音还是特别小吗？怎么这么奇怪啊？听不见，那你就走吧。他说听不见就去看比赛，那去呗。干嘛要说这种话呢？真正要去的早就去了。我手机声音只有这么大啦，没有办法。
我说话已经很大声了。我的电脑开播了，听得到吗？我电脑开播了啊！你们大家刷新一下直播间。谢谢高晓彤。